锵锵三人行，今天请来咱们大家最近太想见到的人，许鞍华导演。我们是先在节目里说你呀，说你的电影，说了恨不能有三四集，还把你这个人给说来啊。但首先得咱们这迟到的祝贺啊，对，得奖专业户，现在恭喜恭喜。他现在有两个外号，一个叫得奖专业户，是吗？一个叫影后制造机。对，没错，四条女，不是四条女，四位女侠啊，对，给她弄成，给她弄成影后，影后真了不得，真了不得。哎，按说男导演好像善于拍这个女明星嘛，不都是？你这个女导演怎么感觉更善于制造影后？然后不敢当，是刚好那个剧本很少，剧本写给年纪比较大的女士啊。有人观察到一个现象啊，我不知道准不准，说你经常找的呢是跟自己年龄相仿的那个影后，所以是不是拍的时候也像是在拍自己？我不是刻意的，看有几个方案，就是这些投资者他们选，那刚好选了那个，刚好就是这样子，这样。哎，文道想跟咱们。不过我是觉得你刚刚讲说男导演比较容易制造女明星。我觉得是这样，男导演不一定就是特别懂得拍好女演员。或者让她有发挥，而是他很懂得。往往有时候商业片我们常见，他很懂得这个社会需要一个女人怎么样被表现出来。他很懂得去拍这些，要一个女人怎么样好看，男的观众看了高兴。但是他不一定太了解女性的很多的很细微的地方，他不一定能够感同身受的置入进去一个女人在一个什么样的年龄、什么样的社会状况下，她会有什么样的反应、什么样的表现。也就是说，他可能平常看女人的眼睛都有点不太对劲，我不敢说不太对劲，就是不是太。不是那么能够静下来看，我觉得许鞍华能够做到这个，你怎么看？我不敢说，可是可能男性导演比较容易拍出，所谓女性的魅力。那么我拍女性的时候，我就没有意识到这个问题，我只是拍我直觉觉得他们是怎么样，然后就拍了，然后拍了居然有人说好，那我就继续拍。什么叫居然有人说好？没有，习惯有人说坏了是吗？没有，就是人家说好，那我就继续照这个方法拍下去而已。而且我觉得就许鞍华有一个，就上回我们做节目时候也提到，我觉得你有一个很特别的地方，就是因为陶姐在大陆今天这么受欢迎，我觉得理由之一是什么，就是说大陆其实今天有很多的电影工作者都很想去基于社会责任感或什么也好，都想去呈现中国今天的社会底层的问题或者很多不为人知的角落的问题。但是呢，在处理这样的题材的时候，我们会很容易进入一个先天的一个困境。那个困境是什么？就是我们太容易把自己看成是，就如果我不拍他们就很惨了。或者说他们需要被呈现出来，这有个很大的一个使命感，觉得自己是有良心的。于是甚至慢慢的，他把拍这个电影当成一种道德任务。就我拍了之后，我的道德救赎就完成了。然后我要呈现出他们的苦难或怎么样，这叫俯视苍生啊。对，俯视苍生，而且要拍强调一种苦难经验。这贾樟柯不说过，也说我觉得说得很妙，说中国导演或者电影工作艺术家都是特别喜欢强调自己的苦难经验，谁越苦过谁道德越高尚。那拍东西也是一样，但我觉得许鞍华拍底层的方法不一样，从天水围到陶姐，天水围那两部到现在都是，你是几乎不让人觉得意识到那叫做底层，那只是一个很正常，社会上有这么一些人，他在这样子活着，然后我们去听听看他们在讲什么。我觉得是啊，这个就是感兴趣的方向好像不一样。就像你所说的，就是我就能够领略出来啊，好看在于什么？你看这个《天水围的日与夜》，对吧？我到现在，我跟你讲老实话，这个电影啊，我都没有看完。我只是看了一个开头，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在没有任何人告诉你这是一部好电影的情况下，你需要注意一下，尤其在开头注意了进去了，哎呦，这个味道就越来越浓了。但是呢，当时在没有任何铺垫情况下，就随便拿了这么一个电影一看，一开头好像很平淡。我们已经习惯看很刺激的东西，是觉得啊，就放在那里。
到后来再看《夜与雾》的时候，我就看进去。再后来再看这个《桃姐》，我就觉得需要注意一下，就是你说的这个生活感。就是说，也不是说就这个穷人可怜，而是说啊，这个里边有一种浓浓的，包括吃饭，他们怎么吃饭啊？他们怎么就是聊天啊？老人院里那些老人们是什么样啊？你是不是觉得甚至有一种审美的东西在里面？审美的东西什么意思？审美漂亮，不是漂亮就不能说是漂亮，是一种有一种味道，就是说他们之间的这种生活状态啊。你觉得好像有这么一种味道出来，还是有一种气氛让人感觉到那种比如说老人们之间像小孩子一样，有的时候也会争执啊，争吵啊，好像你把这些东西拍细节拍出来以后，是这个东西可是这个东西是说不出来的。没错，说不出来，因为我自己也说不出来。我只是拍的时候我感觉是有这个感觉，坚持了也是。可是啊，我看他那么长的时间在翻报，我说哎呀，很可怕。可是我看的时候，我还不觉得闷，那我就觉得我们就这样试试看吧，这样子。然后到了那个桃姐吧，我是感觉那个老人院，我去的时候是有一种特定的感觉。那个感觉不是高兴，也不是不高兴，也说不出来。说不出来才要拍嘛，要不你可以写东西。那个摄影师，我们一拍的时候啊，我们觉得，我觉得啊，这个镜头抓到了，可是我说不出来。我觉得我现在觉得有可能这才是好的，比较有电影感的东西。是啊，可是就说不上。所以是因为只有电影语言才能说得出来，是一种很复杂的感觉。因为他确实是很贫穷啊，也许是确实是很无助，可是问题是你并不觉得那么难受啊。对，而且我又觉得呢，有一种感情在里面，就是我看这个桃姐啊，就流泪啊，就是很感动，很感动。比如说这个老人院其实未必是凄凉的啊，对。但是好比我就会觉得，我不可能把我的父母亲送到这个老人院。但是我又看到你说，因为你也没结婚，一个人，然后就跟你的妈妈在一起过。你自己就觉得你将来也是要进老人院的，是吗？你怕是是吗？嗯。那你对那种生活有准备吗？或者说你不怕吗？没拍这个戏以前有点恐惧感，现在因为我都去了好几个几十个老人院，完了在这里拍摄好几天，有经验，没那么觉得可以接受。将来许鞍华导演有一天来看我吧，有一天就看你，带点蛋挞，带点蛋挞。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九韵古法，配桃花春曲，采无极之水，汇原酒精华，年份原浆，与景共酒。核心科技就在格力，格力电瓶技术荣获国家科技进步奖，让节能舒适一路领先。一赫兹好变频，格力掌握核心科技。五月完全时尚手册，智能化大潮席卷数码界，用户体验面临全面升级。完全时尚手册相对论为您及时解读。星期四晚上，凤凰卫视中文台。文道，我也觉得你挺有意思。这许鞍华导演来了，为什么你想跟他提曾荫权呢？今天香港这个社会有很强烈的一个情绪，是围绕着贫富差距这个问题展开的。大家很看不惯这个社会，好像贫富差距越来越大，有钱的人越来越有钱，穷人没有立锥之地。
同时呢，我们还发现香港的这种过去自以为很廉洁的那种局面好像过去了。最近不是有些前香港高官被抓了吗？嗯，我们发现好像官商之间的勾结越来越严重，所以这是今天香港的一个局面，这里面有很多情绪在里头。你拍的很多等于都是香港穷人啊，所以说你对香港的这种贫穷阶层的这个生活肯定是相当的了解。嗯，对。哎，你为什么对特别了解呢？你也不算特别穷吧。他也不有钱，我跟你讲，我知道，做的特别好。他不是冯小刚。问题是，你看 Deso 这里有一条界限，就是所谓上等人跟就是不说下了，就是普通人。普通人。那我其实我过的生活就跟这些普通人一样，都是住的也是不怎么样，然后就是还可以，完了呢都是坐公共车，所以吃的地方也是他们喜欢吃，其实吃的很好的。啊，香港就是一般来讲，一般人吃的好。其实吃，我觉得有可能普通人吃的比有钱人更好。比如我就不喜欢去吃那些酒席啊、大酒店鱼翅啊这些，我就觉得不好吃。对，就是、小吃啊，大排档，我菠萝包、奶茶。对。所以我生活的那个整体的方式是跟他们一样的嘛，所以很了解嘛。嗯，所以你看就像是这个刘德华在这个戏里边动不动给人当成修空调的是吧，就是搞电影的，你看香港这个电影人。而且那你说这个我想起陈可辛不是出本书讲说是这个拍《投名状》亏了之后说连自己的房子也买不了，到后来呢吴君如他老婆赶快出来解释，就是说啊，我觉得他讲的有句话给我印象很深，他说不是说我们夫妻俩就穷的那么穷那么惨，他说香港人买不起房子，这是香港人的一个悲剧，他说这是个很普遍的情况，那意思不是说我们多么穷。可是我觉得因为现在不是我变成怎么讲穷的暴发户，我的意思是穷的长名户，就是说哎呀我租房子什么变成一个很奇怪的事。是，可是老提我就觉得有点不耐烦，我说其实我并不是买不起，而是我不想买。嗯，我不喜欢买房子，因为我不想喜欢搞那些律师文件，然后维修什么。我根本就是很多，我不是说我要辩护我不买房子，而是因为等等，而是我觉得很奇怪，为什么人家觉得不买房子很奇怪呢？为什么一定要买房子呢？嗯，买房子为什么呢？有一个自己觉得踏实的地方。为什么这样子才踏实呢？啊、我也一直怀疑这一点。就是算不如。就为什么？你比如说，我们举个例子啊，你看欧洲国家，真正住在自己买的房子里面的人，其实往往在一些国家，德国、荷兰都不超过四五成，是有一半以上的人都是租房子住，嗯，而他们没有觉得有任何问题。但在香港或者中国大陆今天的情况就是，我们都觉得好像没有买自己要住的房子的话，你会觉得人生是有缺陷的。你是可以选择的嘛，就是有一个选择，你买跟不买。对。那可是为什么你不买就是特别特别的怪异跟愚笨呢？我不太明白。或者无能。所以我觉得房子是不是有了一个自己的房子就觉得有安全感？没有啊，我没有，我也很感觉安全啊。对，我觉得真的不用建立在自己买的房子上啊，而且我觉得这里面还会出现今天我们说的香港的情绪问题，这可能就跟这个有关。嗯，就整个社会都鼓吹我们应该要有一个自己的房子，要买自己要住的房子，但同时偏偏大部分人可能都觉得这是一个很难负担得起的事，那因此那个情绪会变得更不好。我明白，我跟你说，至少很多中国大陆人他是怎么样呢？他其实啊还是有点的那种农民心理，他怕吃亏，你明白吗？因为租房子对他来说就是一个月交钱给人家，好像这个钱都打水漂了一样。哦，可是他只要想尽办法凑够一笔首期啊，他交了首期，剩下的等于这个钱都是在买一个他自己拥有的东西，对，而不是花出去啊！但是好像很多人是这么一种心理。我还是不明白这个自己拥有是什么概念？你能拥有什么？嗯，你租你也是住，你买你还是住，你那个拥有是一个概念吗？是一个比较划算的计算，可是你是可以选择不做的嘛？对，所以就
就是如果你做了，其实因为你还得想象，比如我没有子女，你要传给你的子女啊，也许怎么，那我就不做了，这样子，我传给谁啊，这样子。可是如果有人有很多有妻子有子女，也许要传给他们啊，嗯，类似这样子，是一个个人的选择。如果有这种考虑，我能理解，但是我觉得不存在这个问题。对啊，你传给谁呢？对啊，对。但是你比如说你租了房子，好比说你自己有些喜欢的东西，你喜欢这样的床，你喜欢这样的沙发，那你租的房子你就往里搬吗？对啊，为什么不？可是我其实没有这些我不在乎。好像你对生活就是要求不是特别高是吗？对，是可以这样说。用的东西穿的东西都很随便。对啊，但是最近也有人注意到，说你参加颁奖礼的时候，好像打扮的还挺漂亮，说是吗？没有，是因为以前打扮的太差了，所以才觉得他还好这样子。我不觉得也是像租房子一样不值一谈了。嗯，都是不值一谈，有点。好，这些是大家我觉得太过在意这些东西了。嗯，突然间许鞍华也成了八卦的对象。对，我其实一直都是希望，如果是导演，应该让作品说话了，就是你老跑出来其实不也有点问题。哎呦，你知道吗，现在他们说画家圈都说现在的这个画家的都是说得一口好话啊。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分五彩，执笔中华文脉，欣喜之间畅游殿堂级表演艺术的瑰丽世界，方圆之间描绘南岳大地的风土人情，时代愿景，共境之间自由漫步，神州美景尽在旅程中，纸墨之间品味文化大家的思想盛宴，雅俗之间包容文化万象，沉浸生命美感，饱览当代文化魅力，博览大文化。星期一至五，凤凰卫视中文台。Wherever the long road may take you.东风日产，人车生活。科技是品质的源泉，责任是品质的保证，品质改变世界，三一重工。这个你觉得电影导演啊，对社会能有作用吗？嗯，希望有吧。那你拍这个电影的时候，你会有这种想法吗？就是香港的社会出了什么问题？不是直接的，是间接的。肯定不是直接的。直接的，我去当社工，要不去教书，要不去做政治。可是就是把这些东西反映出来，让大家看一看那个感受是怎么样，让自己人在自己去想。但是确实有社会作用。那天我们做节目，我就不去讲嘛。我看了这个陶姐呢，我会产生一个很莫名其妙的想法，就是说啊，如果我是一个纳税人或者选民，有一个什么特首竞选人，他说我们给老人家这个10亿，好不好？多给他们钱，好像我就总会支持他，他对我产生这么一个作用，就觉得好像可以多给老人家一些钱，就会产生那样一种感情。对，因为我的感觉是。就是让人家感受，就是让一些本来没有什么面貌的人，就是在社会上给他们一个声音。嗯，就是我觉得这个挺重要，因为电影最好就是给人家，因为他大特写那么大，你立刻就印象深刻。嗯，然后立刻如果好的话，可以进去他们的内心，他们的感受，那什么感如身受啊，他们就立刻可以就是有一个想法。通常都是进步的。嗯，对，而且我觉得其实不一定是像你说的有一个某个议题，比如老人院议题，因为你拍了，然后大家都关心了，然后就会推动他的改变。有时候还在乎的是同样的议题，也许大家都知道，
但是一个导演要做的就是我怎么样让你用一种不同的方法知道它，嗯，不同的角度去看它。其实比如说像天水围，那香港社会讲了好多年了，它的社会问题大家都知道，但是问题是我们怎么去看这个地方的眼睛方式是可以不一样的，你可以用同一种用一种新的一个眼光来看同一个地方同一个题目。我想一个导演要做的所谓的社会功能啊，应该可能更多是在这个地方，而不是说我希望大强全香港人都看了我的电影之后，然后大家都拼命跑去天水围想做社工，不一定，而是说以后再看这个地方你多了一层以前没有想到的一个角度或者一个考虑。我看到你曾经说，就是说这个天水围的日与夜对你意义非常重大，嗯，怎么讲？是以后有点信心就这样拍嘛，找到一个所谓拍戏的方法再怎么弄。以前没有信心吗？没有以前怎么过来的？因为像一开始的时候我也没有信心，可是出来的效果那么好就知道，而且这个方式是我自己没试过的，有可能很多导演都没试过的，那么是新的，其实，嗯，就是让那个真实时间那么长，嗯，就是在戏里头那么真实，所以我觉得哈，挺高兴哈，可以吃很久了，真的，确实是，而且这说明什么呢？你看他之前倒是得奖专业户，确实往往票房不大好。以至于你像咱们在台湾见到这个蔡明亮，他都开始追求，就说我这电影就五个人看就可以了，就把那个小戏院给我放给我们看。他开始到这种程度，但是这次桃姐怎么票房这么样的好？这个不光是我的，当然不是光是我了，我觉得很大的程度是刘德华跟叶德娴的参与。因为他们因为刘德华的票房是有保证的嘛，对，这个难度就是让他融进戏里头，让人家不觉得他是原来那个刘德华，这个很不容易，对，这个，大家都努力就好像可以了。可是我想知道，就你刚才说你现在用了很多方法，比如说那么多的真实时间 real time 呈现一段时间，一个片段，其实这个怎么做呢？因为我觉得是很难的，对不对？就是像我说的好题材都是难的，其实这是一种感觉，就是也很难就是很难啊描述是到底什么一回事，你觉得这个就只能是真实时间，那个就要带过，那个是到时候具体的再选择，对，但是他这个感觉啊，你说他是反映这个现实啊，可是我总觉得这个里边啊还有诗意，有诗意，打动我的很多地方，其实我能看到它是一种说特别含蓄的感情，比如说这个桃姐死了之后，就是那个老人院里的一个老头吟诵这个李商隐的那个诗哈，春蚕到死丝方尽，蜡炬成灰泪始干，他能用这么长时间呢，那这八句诗啊在电影里边来说，但是那个时候我就觉得感受到一种特别的一种诗意。可是你日常生活如果你静下来看的时候，也许很多地方是有诗意，只不过平常我们不这么去看。他这个就是接着下来为您播出西安楼冠文明启示录。